联邦土地发展局舞弊风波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这一回的丑闻是首都市中心适马勒路，市值将近2亿4千万令吉的四片土地，在未经当局的同意之下，悄悄转手给一家发展商，而连土局分文未得。首相纳吉今天在推特发文表明，由于事关重大，同时要保护垦殖民的利益，因此已经指示执法单位全面彻查这起土地权非法转换。 事件，如果发现有不法分子，势必会提告涉案者绳之以法。连土局在暴毙案，众人的目光自然聚焦在当时的主席丹斯里伊莎沙漠。大批媒体昨晚就特别在吉隆坡国际机场守候，从迪拜回国的伊莎无奈扑了个空。即便记者事后尝试联系当事人，但是也没有人回应。 与此同时，垦殖民之子协会主席马兹兰今早11点前往柔佛新山警局报案，一行人促请执法单位尽快查明真相，并对付可能涉及失信案的人士。他们近期也会到首都反贪会报案，要求介入调查。